我叫雷吉，正跟我的好朋友狒狒为筹集去上层文明的通行费而一筹莫展。不成想有个上层文明的土豪竟然想跟我们决斗，击败他们就能获得大量金币，简直就是江湖救急。我有些上层来的朋友，他们会在更高的层级教你做人。我心里一阵冷笑，口气还不小，看来他还不知道他们在我们两个心里已经是逃脱不了的大人。等见到我的朋友埃克斯普罗后，再看看你会怎么说吧。我会叫他下来，你们两个就在竞技场里等他。好了，咱们出发吧，去私人房间那边。我知道你俩现在怕的要死。我不知道这家伙以为自己是谁，但咱们要发财了，兄弟。但人家毕竟是上层来的人，你不觉得咱们该买点护甲什么的吗？不用兄弟，那只会拖我的后腿。咱们这次准备赢大的，如果赢了，我们直接可以去上层文明见识一下了。我心里非常的紧张，转头跟狒狒说，你比赛还没输过，但狒狒，我还是有点担心，那群上层的家伙可能装备强到离谱。别想太多，雷吉，咱们不会有事的。我对自己的 PVP 技术非常的有信心。说着话呢，我们就来到了私人房间。我跟狒狒进去后，看样子应该是按左边这个按钮。一切准备就绪，我俩互相对视了一眼，就按动按钮进入了战斗场地。我还是有点忐忑，对狒狒说，这真的让人神经紧绷。咱们这次赌注这么大，关键是连对手是谁都不知道。不用太紧张，雷吉，这家店从没让我失望过。你俩从这里进去。这守卫以为我也参加战斗，不，我不打，我只是来观战的。我们在等对方队伍进场。我在这等待的时间越长，心里其实越紧张。我信任狒狒的技巧，但这改变不了这是我们下部最大的货币的事实。你们约定多少金币？整叠金币都在这，你先拿着。对手说他们马上到。正说着呢，那哥们带着他所谓的兄弟也来到了场地。你们这两个平民家伙，听我的人说你想玩大的。我已经把赌注给守卫了，这钱我拿定了。我不知道你俩在想什么，这可不是游戏。我瞅了眼他们的装备，我的天，他们装备也太好了。我心里在打退堂鼓，我连忙问旁边的守卫能不能撤销赌注。很遗憾，赌注已经锁定，不能反悔。可突然狒狒说，守卫在这里能赌上全身装备吗？当然可以，如果你想的话。我心里突然一颤颤，等等，暂停1分钟，我要和我的搭档说话。狒狒，你疯了吗？没看见他的护甲？你拿那把破剑会输的。相信我，这些土豪家伙会轻敌。咱们要是赢了他的护甲，估计能卖一笔大价钱。这可是通往上层的门票。你说的对，但就是有点太冒险了。如果你有把握就上吧。狒狒对我说，放心兄弟，我会赢的，我保证。当决斗开始时，我的心跳快得要冲出胸腔，我眼睁睁看着狒狒拿着生锈的铁剑上场，对面那身钻石甲闪得我眼睛疼。开打前狒狒冲我眨眨眼，下一秒就像泥鳅似的在擂台窜来窜去。那土豪笨得跟熊一样，愣是被他绕晕了，最后让铁剑捅了个对穿。旁边的哥们说这不可能，他明明没穿护甲。当狒狒真的用破剑反杀时，我同样震惊的说不出话。狒狒的战斗技巧真的是非常的强。此时守卫发话，真是场精彩的战斗。这是你们的奖金。土豪玩家走之前放下狠话，你们这两个穷滚蛋！狒狒你简直就是战神，咱们现在有钱了发财。我们抱着2袋半金币往营地跑，路上差点摔跟头。狒狒那身破布衣都汗透了，还嘚瑟说看见没技术碾压，浑然不知我刚才内心有多吓人。早该知道我这把剑的威力。不过那些土豪脸色很难看，你说他们会报复吗？现在他们能怎样？把钱给我，我去存起来。2叠半，太棒了！再卖掉他的护甲就凑够了。在篝火边，我向刀费炫耀，看上层来的护甲。不可能，这种装备在黑市都见不到，至少值1整叠。你先拿着，找到买家通知我。距离新生活只差货币1叠半。我和狒狒再奋斗几天就能穿着新护甲去上层。虽然不知道上层什么样，但我以内心其实已经迫不及待的想看看了。可意外还是来了。直到某天，我发现狒狒突然从这里消失了。狒狒兄弟，你在吗？看着空房间和留下的剑，我浑身发冷，因为我知道狒狒从不理解。我连忙问刀费，问他看到狒狒了吗？刚才听见附近有爆炸声，还有2、3个人说话。我瞬间明白了，肯定是上层玩家报复动手了。狒狒留剑的意思是让我去救他。为了去上层文明，我必须得跟人决斗赚货币。我找到刀费跟他说，看之前放你这的护甲卖掉了吗？快还我，我要去2层。第一场战斗，对方明显装备不行，我握着钻石剑和护甲，轻易的就击败了他。看来这钻石剑的确是有加成。我的 PVP 熟练度也在一次次的战斗中得到了升级。我知道前面的路很难，但为了狒狒，我必须赢。连赢3场后，土豪要求再战，这次我押上全部身家，既是翻身的最后机会，也是打听狒狒下落的契机。看着对面全身钻石装的对手，我的手心渗出冷汗，但想到狒狒，我握紧了剑柄。这场对决必须拿下。你兄弟可真是嗑摇钱树啊！虽然明知他在扰乱我心神，但还是忍不住去听。猜猜我们怎么招待你兄弟的？007工作制，没饭吃没觉睡。你们能奈我何？睁大眼睛看着雷吉，
我的钻石甲马上凑齐，你根本没胜算。开打，剑锋相撞的刹那，我全身肌肉绷紧，以为有把好剑了不起。交手几个回合后，他剑刃腾起的火焰让我暗叫不妙。看着对方明显高我几个档次的护甲，我知道自己犯了大错，头盔裂了。不，眨眼间胜负已分，挫败感裹着怒火在胸口翻腾，离4组宝石就差临门一脚，现在全泡汤了，至少没把家当全赔进去。开什么玩笑，他居然也有火焰剑。正当我准备重振旗鼓时，可算找到你了，天打雷击，我满世界在找你。Dolphy 来得正好。3v3生存赛听说了吗？冠军每人2组宝石。2组？疯了吧？报名费多少？20。这是重新翻盘的机会，可是狒狒被绑去当苦力，我刚在他们手里栽了一组。别丧气，等这场单挑赛结束，咱俩凑够钥匙钱就能逃离这鬼地方了。多亏了 Dolphy 提供的消息，不然不知道我这攒钱要到猴年马月呢。作战计划呢？我朋友 Kyle 囤了不少好东西，重生矛、金苹果。疯了吧？这些黑市都搞不到，你哪来的门路？胜算很大，装备精良，还有秘密武器。走着，赶紧出发，名额满了就糟了。传送进场的瞬间我就懵了，这竞技场大的离谱，注意警戒，敌人可能已经埋伏。话音未落，3个钻石套猛男突然杀出，雷击快撤！逃窜中摸到怀里的强力治疗药水，我猛然转身迎战，拿把破剑吓唬谁呢？居然秒了！刚才那波操作太帅了，以为3v2能轻松拿下，可我冲上山坡却看到队友已经全部倒地了，完了，就剩我一个了。2v1的绝境中，我没有鲁莽借着地形迂回，走农村包围城市的路线。我想了想，必须得逐个击破，正面硬刚必死无疑。我不断的利用身法甩开身后的敌人，企图寻找击杀孤狼的机会。突然缩小的世界边界逼得我冒死一搏，竟然有个末影人，真是天助我也！那边有个山洞，我顿时有了主意。想2打1算什么本事？把他们引进了山洞里，然后我直接末影珍珠瞬移出去，毒圈瞬间吞没了眼前的山洞。他们不断的掉血却跑出来。赢了！我居然反杀了，捧着2大袋奖金10手都在抖，钥匙近在咫尺。兄弟们看 ，Cloth 这份是你的，疯了吧？再赢几场单挑就能凑够钥匙。当2片钥匙合2为1的瞬间，我的声音都在发颤。放这里，成了。Dolph 快看，准备好见证新世界了吗？虽然这段冒险暂告段落，但我知道故事远未结束。